肖战在圈内的地位实际上是很高的，用巨星来形容也不过分。但是从观众的角度来看，肖战在圈内的位置则更不一般。怎么会这么说？和肖战有关的句子为什么会那么好呢？短短的27个字，观众都很喜欢，听众表现出了对明星肖战的喜爱，就会写出一个句子。有些话虽然简短，但非常真实。没有一个观众写了一个关于肖战的句子，只有27个字，听众为什么看后喜欢呢？一，这句话写得不错。首先看看这句话写了什么。在你到来之前，我的世界一直是黑暗的，从那以后你带着星月，从那以后是光明的。这是一个观众对肖战的评价，一开始就表现出世界不好，随后肖战的出现带来了希望和温暖，最终自己的世界充满了光明，这说明了肖战的重要性。与此同时，也反映了自己所处的这个世界的变化，从黑暗走向光明，带来希望和活力。想象一下，在个人的世界里也会有黑暗出现，假如有人出现后带给自己转机的信心，那真是太好了。就是这样一个充满正能量的人，同时也是一个榜样的比喻。观众喜欢对肖战的赞美之词，夸奖肖战的话一直是观众喜爱的词，特别是带有星月的词语，更显得极具象征意义。能披星戴月的人定会与众不同，所以那样称赞肖战，观众一定会喜欢的。同时也可以看到，观众对明星肖战的喜爱也不一样，除支持肖战演唱的歌曲外，还称赞了肖战参加的综艺节目。结论毋庸置疑，和肖战有关的话还有很多，但是观众所说的话却带给我们温暖与感动。由于肖战的出现，一个人的世界从此没有黑暗，有光明，这些都是肖战在娱乐圈中地位的体现。